所以地方若有好的政策，中央就会全国来做。咱的希兰希望有一个青年的青年创业双园区，溪北一个，溪南嘛爱一个。这个青年创业园区内底有真侪咱少年人、咱青年人要打拼的方向，跨界结合、跨业媒合，过来会当予产业提升，这拢是咱要打拼的一个方向。过两三天就是教师节，咱伫宜兰，咱要予教育界，不管是代理教师、正式教师，同工同酬，安尼才会公平。定期来办理着新进教师的甄选作业，稳定教师的一个这个整体教育师资的环境。咱嘛感谢蔡英文总统，会当伫宜兰开设着咱期待一二十年的妇幼师资专班，今年已经开到第二期啊。学龄前的教育非常的重要，结合我们国中小国民十二年教育一直到高教，这拢是咱爱重视的部分。所以你教育的这款整合顶头，拄啊咱的沈院长嘛，甲咱讲到咱的班班有冷气，班班有冷气，咱爱个结合到真好的咱的教育环境，共同来推动。咱的农地政策，咱嘛要永续利用，要让生活、生产跟生态三生共存。咱要落实农地农用，咱嘛要予农民的权益会当确保，这拢是咱要打拼的方向。咱真侪政策，咱拢爱甲中央密切结合，尤其蔡英文总统，咱的行政院各部会这么关心宜兰，这拢是咱上好的一个机会。所以，我要拜托咱的乡亲，咱来支持江聪渊，和江聪渊做馆长，把咱从中央到地方为宜兰做伙来做建设，变拼福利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只要咱团结，咱绝对会赢。我对咱的宜兰有信心，因为我知影，咱宜兰人嘛知影讲。咱爱选一个会做代志的人。